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币圈小师妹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一期视频是关于 ZEC 为什么会暴涨呢？币圈一个月涨幅10几倍的 ZEC 到底是巧合还是一场被点燃的趋势？真正的导火索其实不是技术白皮书，而是一条来自华尔街硅谷的大佬瓦纳尔说，透明加密货币撑不过监管，Zcash 才是比特币的保险。而后呢，多位 KOL 加密情绪瞬间被点爆。为什么喊单能够被点着呢？因为它吻合当下的影视回潮大趋势。当下监管趋严，电商可以追溯加强，市场重新审视隐私资产的调性。而 ZEC 呢，用 ZK Flex 选择性隐私，恰好提供了可以保护隐私的一个叙述宝典。于是资金开始迁徙。第二层就是叙事之外的一个溢出去，能够供给产品功能。迪斯在2024年完成了减产，进入了更低的通胀阶段。同时呢，官方团队抛出了 Q4 的线路图，集中优化钱包性和隐私性的可用性能不能用，从口号变体验，这给了资金继续追的一个理由。第三层是什么？交易结构推波助澜，社交热度上来之后，价格一举突破了多年的压力位。空头被迫回补，趋势资金与重量资金叠加，形成了一浪又一浪的节奏散步，短期的涨幅被放大。而普通人怎么能够抓住历史的机会呢？其实这里是有3步的。首先，第一步，我们看叙事和人物被顶级 KOL 重点点名，与宏观情绪同时同频，这是启动的信号。第二点呢，就是看我们的供给加产品是否有减半销毁和锁仓的犹豫区，是否有明确的产品可用性升级。第三点，看我们的技术位，这是突破重要压力位，再加上测试价格和时间的双底，严格控制仓位。ZEC 的暴走是人物的引爆加叙事回归放空加产品兑现的一个总结果。下一个 ZEC 时刻就是你把这个框架利用起来的利剑。我是币圈小师妹，可以关注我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